给我瞄准了打！去你丫的！哦，漂亮，又是一个赢。打了！比方便邱建良还猛的搏击天才横空出世，登上擂台仅用15秒就一拳打翻来华挑战的韩国拳王，结果重新站起来还没喘口气，便再次遭到了小将的正面迎击。眨眼间，韩国拳坛一代天骄就此陨落。究竟发生了什么？竟让中国选手如此暴怒地痛下死手，只因韩国拳王赛前出言不逊，侮辱中国功夫，和中国选手不堪一击，甚至还扬言在韩国跆拳道面前，中国功夫只有提鞋的份。这名不知天高地厚、肆意挑衅的，就是韩国100年难得一遇的格斗奇才楚京宰。7岁学习跆拳道，11岁步入职业生涯，16岁就在韩国拳坛打出了自己的一番天地。至此，楚京宰在拳脚功夫了得的同时，还有着极强的心理素质。不然就这小身板，给他100个胆子也不敢踏上中国地盘半步。本场比赛，他的对手就是来自安徽亳州的响雷神剑刘响明。因为杨卓受伤而作为替补成员出战的他，其实并没有太多的备战时间。不过，常年征战于搏击擂台的刘响明，在经验丰富的同时，还研究出了属于自己的打法战术。尤其是面对来华踢馆的外国选手，他更是拼尽全力，绝不手下留情。所以，就算时间紧迫，那暴揍一个小小的韩国拳王，应该也不是太大的问题。话就不多说了，让我们来看一下中国选手在擂台上的精彩表现。随着裁判一声令下，比赛正式开始。白色短裤是中国选手刘响明，红色短裤则是韩国拳王楚京宰。两人一上来没有任何试探，直接就开始了激烈的拼拳换脚。而临危受命的刘响明虽然并没有太多的备战时间，但他此时的进攻欲望却非常强烈。开局仅15秒就让赛前出言不逊的韩国泡菜受到了应有的惩罚。不得不说，刘响明这一拳打的实在是太精彩了。既然韩国拳王赛前敢侮辱中国功夫，挑衅中国选手，那就必须要让他感受一下中国勇士对待外来选手的最高礼仪，那就是先暴揍一顿，再直接降服 KO。那把这个韩国小鲜肉吓倒了。对，这是我们65公斤级世界金腰带挑战资格赛的第一场半决赛。现在已经完全进入这个刘响明的节奏当中。刘响明就是后手拳的迎击特别的准。幸好这个我们的韩国选手他恢复的也蛮快的。对。好，我们再多介绍一下这位韩国选手，目前是在他们楚京宰之所以如此嚣张，只因他的实力是绝对的不容小觑。不仅在韩国排名第一，还连续称霸了韩国65公斤级长达3年之久。至此，在韩国找不到对手后，他便将目光放到了逐渐扩大的中国拳坛上。结果首次来华打比赛就被赛事方安排作为炸药杨卓的对手。而在得知杨卓受伤替换为一名中国小将时，楚京宰高兴的3天3夜都没有睡着觉，甚至为了将利益最大化，他还在赛前公开发表了各种迷惑言论。却殊不知，他一系列的所作所为早就已经激怒了爱国情节严重的中国勇士。觉得韩国选手的特点是比较粘人，对，所以看来在第一局我们就发现他抓住这个特点之后，他就不给对手机会去粘他，是，就节奏放得比较快。好，刚刚这个我们的韩国选手想用箍颈来限制住刘响明的攻击。好，再话说这个韩国这个20岁的小鲜肉，去年底到日本去打了 Super Boxing 8人赛，第一轮呢就被日本冠军海人给 KO 掉了。所以其实呢，他的一个抗击打能力，看来韩国这家伙依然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居然跃跃欲试的想要发起主动进攻和防守反击。奈何刘响明根本就没有让对手活着走下擂台的打算，只要楚京宰敢出拳出腿，那他绝对会在下一秒用更加猛烈的进攻给予还击，甚至无论是精准度还是力度，都能直接甩对手10条街。要知道，这可是在中国的擂台上举办的一场比赛，深受中华武术影响的刘响明岂会放过这个暴走韩国泡菜的机会？所以最后无论楚京宰有什么的结局，都是自作孽不可活罢了。迎击来的好一点。好，还有10秒。好，现在蓝方楚京宰用腿法来做试探。好，第一回合的比赛结束了。好，第二回合开始。哇，又是一个迎击。现在的对腿法的拳法迎击就是刘响明的一个看家本领。上次他对上卡兹别克也是利用到第4回合对方体力下滑的时候，起腿瞬间给了一个1-2的迎击，击倒了对手。那都讲到这个根据首回合的表现，我们可以看出来，楚京宰根本就不是刘响明的对手。以为称霸了韩国拳坛就能跑来中国分一杯羹，未免也太异想天开了吧。
此时拿到了大比分优势的刘晓明依然没有放松丝毫警惕，对手再怎么说也是韩国百年难得一遇的搏击奇才，如果没有什么过人之处，也不会获得如此美誉。不过也不得不承认，这家伙的抗击打能力非常强，挨到了这么多次重拳轰炸，没有受到丝毫影响就算了，甚至还能保持清晰的头脑进行对峙，并没有因为身陷劣势就丧失最基本的理智。他要接受这个其他选手的挑战，是。那获得这个挑战资格的话，就是要参加我们的这个挑战资格赛。现在在看到刘晓明的拳法的表演赛。因为刘晓明除了1、2之外呢，他也有从相反顺序的先出后手再出前手的一个组合，而且是先出后手再出前手的一个干打，用这样的一个变化让对手会猝不及防。那这个第2回合其实双方都还没有做。对于楚京仔来说，他自然想为自己的中国称霸之路打一个开门红。奈何刘晓明可是能比肩坦克邱建良和死神方便的顶尖悍将，而他的名气之所以没有2位的大，只因刘晓明自踏上自由搏击以来便一直对外，几年时间不仅击败了8位日本王者，甚至还将5位韩国冠军斩于马下，所以对外经验丰富的刘晓明对日韩选手的比赛节奏和打法战术可以说是非常熟悉。但没想到作为替补成员出战后，居然被韩国新兴的搏击天才当成了刷战绩的小怪。既然这样的话，那可别怪他不手下留情了。找寻一些不同方法来试探对方，来进攻对方。对，好，刘晓明的中扫，而刘晓明的中扫它的弧度非常的小。那现在蓝方楚金仔他的手有点掉下来了，要小心一点。刚讲完又被我们刘晓明打到一拳了。哇！好，这一次呢，刘晓明就是加强他的迎击这一招所以呢，看起来这一招真的是蛮管用的。对，强势来袭的楚京仔不仅精通各种跆拳道技巧，甚至还联系了3年的泰拳，所以他在内围施展的拳脚有着极强的杀伤力。而刘晓明虽然只有短短3天的备战时间，但他早就已经对对手了如指掌了。只要楚京仔有一点想要进入内围的苗头，那刘晓明绝对会向后拉扯，保持安全距离。总之，根本就不给韩国拳王一点发挥的空间和表现的机会。随着时间的推移，楚京仔的劣势绝对会越来越明显。就算最后能坚持到比赛最后，那也会因为点数而输掉最终的胜利。回合了。是。那原来这个蓝方楚金仔他的地毯踢是非常毒的，但是今天不太敢踢了，一踢呢刘晓明的拳就到了。刘晓明的前手是很活的，好接漂亮，可以拍到对手的拳，也可以接对手的腿。这是刘晓明前手的一个绝活双方在前手的互拍，互相拍对方的拳这是在拳击常用的一些技巧。漂亮，又是一个迎击，打了，这么的准，倒了，这个后劲真强。从慢动作回放中，我们就能看出来这一拳有多大的力度。不堪重负的楚京仔虽然直勾勾的倒了下去，但却依然无法浇灭他想要称霸中国拳坛的野心。就算还能强撑着继续比赛，但也只是一个移动的人肉沙袋罢了。不愧是韩国排名第1的天才少年，这抗击打能力和身体硬度简直是出奇的强。不过，既然他给脸不要脸，那就别怪刘晓明下死手了。友好的武术交流我们欢迎，但如果是另有所图的强势踢馆，那中国勇士绝对会用最有力的拳头进行还击。开始态势的估警了，还有第2次的警告了。对，刘晓明的后手拳再往内缩一点，再准一点。扣分是吧？是吗？是要扣分了。估计。好，还有10秒。躲过了，应该 saving by Bell， 就是被林生给救了，不然就是会被 KO 了。好，最终刘晓明成功以大比分优势拿下了比赛的胜利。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大家觉得中国选手刘晓明本场比赛的表现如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